明明是禁渔期，南海的渔船却争相出港。一群留着寸头的年轻渔民正努力学习渔网的使用方式。船长为了避免误会，一再强调，不能说四川话和湖南话，不要把渔网叠成豆腐块。起因是5月15日，菲律宾200名渔民乘坐渔船冲闯到我国黄岩岛闹事，收到消息的华南F3都沸腾了。毕竟人海战术这块还没怕过谁，于是一艘艘渔船在禁渔期纷纷出海。据说有35万艘渔船参与了此次观光活动。有的村的村长表示，如果此次行动能把华南F3更名为中原F3，族谱将为你单开一页。听到风声的山东网友更加努力的考公，毕竟新的省份就意味着新的单位。收到消息的新疆网友表示正在赶来的路上。就连远在美国的5星上将麦克阿瑟也表示，你的一句一起去黄岩岛看海，港口就塞满了福建人，不是别的地方去不起，而是族谱单开一页更有性价比。